过来。来，阮来唱爆米花的歌啊！哔哔啵啵，哔啵啵，哔哔。哎，那还没有，那还没有，你哔什么啵？哎呀，红啊，红啊，话你唱。这还没爆。你看它都已经有膨胀了。对啊，很久没有像上次。好炸啊！哦，烫死了。因为这次是炭烤，所以会比较久，而且炭烤味道会跟上次不一样。上次是有没有烤焦？天然气烤，下次是用网。这是柴烧，烤焦嘞，这种是这个叫柴烧，这不热的是炭烤。要死，你想要这种是这个叫柴烧，这不是炭烤。这样的话跟我们老师一样哎，说都不均，然后就会这样。就会超回答。你看它那个玻璃纸都膨胀了。我刚刚的木材不会烧到外面来。爱控制啊，迄有哪用的？那个已经快要烧到外面了。往里，小心，你要小心啊！我做什么网蜡了？我这样会更热。我手要伸进去啊！好好好。也你无耐性啊吼！哎呦，滚啊滚啊！要滚的声，滚的声。它上面的那个已经开始哔哔啵啵，哔啵啵。今日要滚啊，互伊滚，紧嘞！呢，继续互伊烧。伊烧滚了后才会动。画面，好。你们再过去一点，右边一点。对，左右。